叫谁来帮你唱啊？怎么样？你刚才在对的。我这个人是记不得了。我这个人真的是记不得。我平常不唱，你真的当我当卤蛋？哎，我这人就是我比较谦虚一点啊，就算我很会，但我都假装啊，其实没有啦，没有，我没有这么厉害啊。八五九一代唱，八五九一代唱。哦，对不起。怎样？你还敢歧视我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我刚刚其实已经找不到可以夸奖你的话了，所以我只好这样子讲，你就不要听太多好不好？认真了，你认真了，我们应该可以换参赛者 A 了吧？等一下，那个刚刚那个追我那个上麦组那个什么托比是不是爱婶婶？你有没有后悔？我想赛后访问，你有没有后悔？听完我这一曲，我觉得很感动啊！干，早知道刚不要追你的丁特总这么好听，应该很后悔吧？然后后悔到什么话都说不出来，八点七分不能再多，真不能再多了，迪因特瓦沃。我们把焦点放到参赛者好不好？我们不要浪费时间啊！这个参赛者 A 等很久，相信他应该蛮屌的。那我准备放麦喽。